我不知道要去哪儿，然后不知道怎么的，我走到了那家餐厅，那家我们认识的餐厅。我们进门再说吧。你告诉我，在我到那家餐厅打工之前，你就已经是那里的老顾客了。你不是因为我才去那家餐厅的，是我自己运气不好，在哪打工不好，叫你遇上我。但是，即使我不去那家餐厅打工，你也会上天入地的把我给找出来的，是不是？你到底在说什么？你是来报仇的，是不是？10年前，我爸因为50万出卖了你爸，害死了你爸，害你们家几乎破产，害你把自己卖给牧师。你是来报仇的，是不是？谁告诉你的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你说呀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你别这样！你走开！是不是？你说呀，你跟我说呀！你冷静点。我不是要冷静，我是要狠心。你冷静点！狠心一点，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你冷静点！哎，童小姐，同学，童小姐，同学，同学，老马，哎，哎呀，童小姐怎么了？你上去看看。哦，好。一定很痛，是不是？别碰我！莫先生，您的衣服脏了，不如先去换件衣服吧。老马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是谁？是谁告诉他的？是谁？老马，怎么回事？莫先生，莫先生打了他。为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刚才我听了，也被吓着了。莫先生没有否认，不过脸色也变了，就问了童小姐一句：“是谁告诉的？”那就是真的了。哎呀，这究竟是谁欠了谁呀？这也轮不到我们管了。我去给他泡杯参茶，你看着点啊。哎，丁管家，我进去不方便，我就在这守着吧。你快点回来。好。老马，我出去一下，车钥匙给我。
喂，出来吧。虽然空气这么冷，夜晚这么漆黑，但是我看见他大受打击的样子，还是挺享受的。尤其是看见你这么着急找我，我好感动啊！你还跟他说了什么？没有，我只是请他喝茶。不过他那一脸无辜的蠢相，还真叫人可怜。我已经警告过你，不要去碰他了。我听你的话，我没碰。我只想让他知道真相，免得他想破脑袋也不知道怎么招惹你莫少谦，让他死得瞑目而已。滚！马上！我不滚了。你打我啊？我从来不打女人的，不要逼我。我刚才明明看见你打他了。哦，这儿，不就这边吗？来。我打她，因为她是我的女人。我只会打我的女人。莫少谦，我才是你的女人。不管你承不承认，我们都是夫妻。10年前我已经跟你说过要离婚了。这10年来，我没有跟你待在同一个房间里面，没有跟你睡在同一张床上。你有什么资格当我的女人？你算什么我的妻子？不管你做什么，他都不会爱你。别白日做梦。你也是。你一直以为自己是高高在上、能掌控一切的神，其实你穷的就剩下一身珠光宝气所抱着的一颗破烂、阴暗的心。你在背后装神弄鬼，自得其乐。其实你自己知道，你有多可怜，连你的亲弟弟都要背叛你。我不会还手的。我说过了。我只会打我的女人，滚不滚随便你，你就留在这里，一个人自得其乐吧。莫先生，童小姐已经好多了。好些了吗？我看见你和你太太在吵架。这不关你的事。是吗？他今天带我去喝茶，对我说了一些话。他看起来是那么的温柔、大度、善良。他说你很爱他，我相信。他说他无法回报你的爱，所以感到很抱歉，我相信。他说他对我也感到很抱歉，很想帮我也相信。但是我看见你们在吵架，我觉得你并不爱他。虽然我不知道你们在吵什么，但是我看见他打你，跟他喝茶的时候像两个人似的。他的温柔、大度、善良，都是假装出来的吗？
那么，他说我爸因为50万出卖了你爸，害死了你爸，我又应该相信他吗？你告诉我，他是不是在骗我？你走吧。恭喜你终于成功的让我对你倒进了胃口。告诉我！我叫你走。告诉我！我叫你走！告诉我！你告诉我！你告诉我呀！告诉你什么？想我告诉你他是骗你的，想我告诉你你爸没有贪污，你爸是一个很正直、很正气的人，是不是？穆先生，穆先生，穆先生，你的手，顶管下去，快点。莫先生，你们出去。莫先生，你冷静。你们出去。莫先生，出去，出去，出去！别进来！莫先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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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冷静点。莫先生，怎么办呀？赶快打电话给穆老太太，我舅舅去接她。你把我关在这里是为了惩罚我，因为我爸害死了你爸。我爸对不起你，那我呢？谁对不起我了？谁对不起我了？闭嘴！你心虚了是不是？你骗得了别人，骗不了你自己。你知道自己做错，你从一开始就知道自己做错了，是不是？你是他女儿，还是该死？我爸已经生我死了，还赔上了我了，你还让我怎么样啊？我已经失去父母了，我已经失去父母了，我还是亲眼看着他们死的。你还能看着你爸死？可是我连我爸最后一面都没能看到。当我赶回来的时候，我只能看到我爸一副冷冰冰的尸体。当你亲眼看着你爸死的时候，你有过去握住他的手是吗？他的手应该还是温暖的，是吗？可是当我握着我爸的手的时候，他的手是冷冰冰的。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为什么一直都不告诉我？我一直以为你是禽兽，你是魔鬼，但是作为仇人的女儿，你一直对我还不错。你是想利用仇恨把自己变成一个可怕的人，但是你做不到，因为你就不是这样的人。你是想报仇，但是你下不了手。3年了，你下不了手了，是不是？你不想放过我，但是你又下不了手。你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是不是？我现在就杀了你！怕了没有？穆先生，穆先生，你要冷静啊，千万不能这样啊！
你以为我不敢杀你？你以为你很了解我？今天我们就来个了断，我们一了百了，以后谁也不欠谁，谁也不欠谁。你怕了没有？怕了没有？怕了没有？莫先生，您不要这样啊！开门呐！你滚！滚！不是少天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永远不要见到你！他把你打成这样，蒋阿姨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们先送你走。不，我不能走，我走了他会告发我舅舅的。放心吧，你可以走。你怎么知道？对不起，我没告诉你我是少谦的母亲。什么？你是少谦的母亲？你也在骗我！滕小姐，你不要碰我，连你也是骗我的。真的对不起。你不要说，你们都在骗我，所有的人都在骗我。这次是真的，你可以安心的走。少谦他不会再对付你，也不会对付你舅舅。真的？真的，我以少谦母亲的身份向你保证。童小姐，妈妈。莫老太太，喝点水吧。对不起，这么晚了，我擅自做主，让老马把您接过来了。没事儿，要是我能早点过来就好了。童小姐一回来，我就察觉事情不对，可没想到会发展成这样。我去看看我儿子。
开慢点儿，开慢点儿，小心撞车。月影，同学在那儿。同学，月莹，同学，你怎么满身是血啊？哪受伤了？没有，我没事，不是我。你真该死！你竟然敢一个人去找他！你竟然不让我陪你一起去！我发誓，我再也不理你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真该死！我再也不理你了。月莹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原本不想打扰你们哭的，但这实在太冷了，有什么事回家再说吧。高兴，你怎么也来了？我怕那个坏蛋莫少谦还缠着你，追着你，我就让他跟我一起来保护你，必要的时候呀，揍他，揍死他。同学，你怎么没有穿着鞋就跑出来了？同学，你怎么不告诉我，让我给你带一双鞋子呀？你真是的。好了好了，什么都不要说了，我们赶紧回去吧，有什么事回去再说。同学都已经累了。好，有什么事回去再说，别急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好了，我们先回去吧。我亲眼看见童小姐的2个朋友把她给接走了。快上去通知莫先生，好让他也放心。是。哎，您怎么了？啊，不舒服啊？没事儿，一点小感冒。我扶您到客房休息吧。不行，我体质特殊，不能乱吃药，只能吃古医生为我开的药。我得先回去了。那让老马帮您去拿好了。他也折腾一夜了，别让他再跑来跑去，我自己回去就行了。明天我就来看少谦。还是让老马去吧。你们帮我好好照顾少谦就行了，上去看看他，我没事儿。去呀。那明天您会过来吗？当然。还不快去？我自己叫车。那我去看看莫先生。丁管家，怎么样？跟他说了吗？说了。他点了点头，什么都没说。你进去看看他吧。好。莫先生，您回房间休息吧，我把这里收拾一下。不要管我，早点休息吧。莫先生，走吧，把灯关了。是。
您这样做是有原因的，是吧？50万足够买一个人的灵魂。爸，请您告诉我，您这样做是有原因的。我想我明白你现在的心情。人都有追求真相的欲望，可是真相却不是所有人都能承受得起的。我爸的事，您是早就知道。可是我并没有追究什么。我对做生意完全不感兴趣，而且在商场上，出卖或被出卖，是最平常不过的事儿。在医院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你也已经知道我是谁。没错。不过这一切并不是少谦安排的，一切跟他无关。他当时甚至不知道我已经回来了。10几年前，我和他父亲离婚之后，我就去了德国。我们母子两个很少见面，不过有互通电邮。少谦心里那些不能也不会对外人说的心底话，都会在电邮里跟我说。这一切都与我无关了。我已经和你们没有任何关系了。你打算重新开始啊？是。怎么开始？你失去了3年时间，你打算怎么追回来？或者，我可以帮你。不必了，谢谢你来看我的父母。我想，一个人清静一下。童小姐，你怎么了？对不起，我有些不舒服。真的？被欺骗了太多，不敢随便相信人了吧？对不起，我以为您是装的。童小姐，时间对我们每个人来说都是宝贵的。可是如果我们不懂得掌握时间，时间就不属于我们的了。我们可不可以争取时间，坐下来好好的谈一谈？过程中有哪句话不中听的，你可以随时离开。请慢用。首先，我要替少谦向你道歉。他太太也来找过我，她说她要替她的丈夫向我道歉，她说她自己也要向我道歉。我不喜欢慕容飞，这个女人心机太重，而且手段圆滑。当初如果不是迫不得已，少谦是不可能和她结婚的。少谦的婚姻几乎是一场殉难。他在结婚前的一晚跟我说：“妈，我这一生都会幸福的。”这个是他自己的选择。对，他对他父亲感情很深，就像你对你父亲一样。为了保住他父亲的基业，他固执得像个孩子，不惜一切。对不起，我真的……我知道，你现在不想听到任何关于少谦的事。我今天来，也不是想求得你的原谅，我是真心的想要帮你。谢谢你，可是，我想凭我自己的努力。怎么努力？你是一个很有天分的设计师，可是怎么样才能熬出头呢？相信除了努力，还得靠一些运气吧。你打算怎么帮我？像您儿子一样，花大笔大笔的钱买下一家设计公司，让我当老板？真的很谢谢你。我只希望，在我剩下的日子里，
他可以放过我，原谅我的父亲，从此不要再想起我。如果你没有这份天分和灵气，我还不愿意出手。你的能力我已经打听过了，应该说，这里每一间设计公司的每一位设计师我都打听过了。我还没告诉你，我除了是少谦的母亲，我也是一位建筑师。建筑师？你可以上网搜索我的资料。我是德国魏玛包豪斯大学建筑设计院的蒋教授。蒋教授？我们那里的副院长是个中国人，年轻，有魄力，也是接任院长呼声最高的人选。可是他却宁可报效祖国。他打算明年来到中国。当他知道我要回来的时候，他就托我先在这儿帮他弄个房子。房子我已经找到了，设计师还没找到，佣金很高啊。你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接接看。先别急着拒绝，最主要的是，如果你做得好，让他满意的话，他可以帮你写封推荐信到学校保送读书。那可是德国乃至于世界上都是一流的建筑专业学府，你可以学到行业内最先进和最高端的知识。可也别高兴得太早，这个人是出了名的挑剔，不好对付，搞不好你最后的下场就是半途而废，黯然退出。反正一切都凭你自己的能力，要不要接受这个考验？当然，你可以考虑后再答复我。蒋教授，我想问你，您为什么这么帮我？对一个母亲来说，最难过的事情是孩子得不到幸福。你的父母也是一样的吧？我希望你能好好的活下去。当所有的事情都过去了，从今天起，好好的活下去，把你父母那份都活出来。你想让我们全体大股东启动不信任动议票，来决定你女婿的去留？我说的是莫总，不是我的女婿。公事就得公办，不谈什么翁婿关系。今天就算我儿子犯错，我也不会留情面的。海南的案子失败了，远中的股价下跌了不少。这次莫总把我们的计划整个全都搞乱了。上次的股东大会上，有不少人对莫总的工作失误质疑，那些小股东闹得还挺凶。这种人留他干什么呢？我第一个赞成。那其他几个股东，他们的意见会是什么样的？应该差不多快到了，一会儿啊，你们好好商量商量。还商量什么了？这次莫总都大义灭亲了，他们会反对吗？哎呀，莫总啊，哎呀，你今天叫我来干什么？请喝酒呢还是谈公事啊？要是谈公事，我们马上就走。别，除了吃饭喝酒，你再谈点公事啊。别急啊，我请志远呢解释给你们听。志远，哎，向三位董事先解说一下啊。别急啊。哎呀，三位董事是这样啊，上次的股东大会上啊，有人提出来要莫总辞职，我们的穆董啊为这事儿都心烦了好几天了。所以啊，我提议公事公办。我对莫总说，你不要有顾虑，这可牵系到整个股东的发展，各位股东的利益要果断。我建议他发动各大股东对穆总启动不信任动议票。爸，真的要召开股东不信任投票，把姐夫踢出去？是啊，你不用担心啊，到时候投票就行了啊。还有，尽快熟悉远中的业务，准备接替你姐夫的位置。你觉得他会那么轻易的就范吗？他还能怎么样？这玩女人已经玩得头脑迷糊了。也许这10年过去了，他自己觉得没什么作为，意兴阑珊嘛。那既然如此的话，那我就成全他。
让他走。莫老太太，我正等您呢。您还好吧？我没什么大碍。少谦呢？在童小姐房间里呢。她还好吧？我也不知道。昨天晚上您走了之后，我劝她回房休息，以后把童小姐的房间收拾一下。可她说不用了。今天一早我到童小姐的房间一看，发现已经被收拾好了。哦，我上去看看她。儿子，你妈来了。妈，儿子啊，你还好吗？我很好啊，不用担心。我现在没空担心你了，我待会儿就要去北京，那边有一个学术交流会，想让我去露个脸，我不用出口。不好意思推，你又怎么了？才几天而已嘛。倒是你，怎么这么闲呢？真的把远中的事情完全放手不管了？何姐跟老陈在那边忙着，等所有事情准备好了，过两天我就过去。有一场硬仗要打呢。有胜算吗？我不会输的，我也输不起。对了。你在这儿给我买了一套房子，我打算要装修了。终于想通不住酒店了。我请了同学替我装修。哦，他答应了。他刚跟我说他答应了，可是我没说房子是你买的。我跟他说那是我一个德国朋友的。那是你的房子，你要怎么做？你自己决定吧。房子是你买的，你要是对装修有什么意见的话，你可以跟同学联系。我没有意见。随你吧。你看见什么了？房子的建筑图啊。我看见的可是一个挣大钱、出国读书的好机会。哎，我们占用了你老爸的书房，他要是回来了怎么办呢？没事儿，今天我老爸给我打电话说，他现在在香港，然后去北京、去上海、去广州，再去香港，怕没有半个月他回不来。那好，那我们开工吧。累了吧？哎，我去上班去了，我下了班就回来陪你啊。知道了，你快去吧。那你别忘了吃早餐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文豪说，这次穆长河是铁了心要把你踢走了，他已经发动股东对你投不信任票。远东集团一共有9个股东，穆长河肯定会做好人，投弃权票，而你呢，也不能逃票。穆正飞和穆永飞肯定会站在他父亲那一边，那剩下的只有这5个股东啊。李董、黄董、张董这3位，不用太担心了。当年穆长河是需要利用他们的资金，这些年来，一直要把他们踢走。当然，穆长河会施压，让他们投反对票。但是他们为了保护自己在远中的地位，会让我们留下来，跟穆长河抗衡的。我也是这样认为的。那个石董一直是穆长河的死党，这块骨头很难砍呐。不是难啃，是根本不需要考虑。我同意。那现在唯一可以争取的，就是韩董，只要他投我们单程票，那我们就是4票对3票，那我们就赢了。最近韩董好像在忙一个项目。是的。他一直在找穆长河谈投资合作，可是穆长河好像不感兴趣，因为那个投资回报期太长。你们私底下跟他们联系一下，说我们有兴趣，
跟他合作投资。那资金方面呢？陶敬天那边。什么？那可是好不容易用海南项目换来的借款呐！是这个项目可不能动啊！这 GBS 对我们非常重要。反正那笔钱也不够，过了这关再说吧。那个女人真的走了吗？好了，就这样决定了。您看这个工程2个月能完工吗？这个客户容易伺候吗？听说挺挑剔的。哎呀，那可就不太好说了。何姐，喂，同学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已经下班回家了。你还在公司呀？同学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你没事吧？我怀孕了。医生说你身子太虚了，一会儿回家呀，我让厨师给你做点好吃的补一补。